世界一家的理念是什么？在台湾有一群人为了这个理念努力，他们从各地来到新北市三芝区举办营队，希望让下一代的学童了解到互助互爱的精神以及热爱大自然的环境。因为我们觉得小朋友的教育是立基础，对，所以像我们的活动就融合了，比如说水资源啊，然后大地游戏闯关啊，然后团队合作啊，然后还有绘图啊，有世界一家，用拼图的方式去让小朋友觉得每一个人尽一点心力，大家一起完成就可以世界一家这种感觉，去融合所有活动的内容，然后热爱大自然，所以我们一切都是以环保啊、尊重生命啊、团队合作、世界一家这样子为基础。进入营队中，就能听到小朋友们热情大声呼喊着队呼。在营队里带给他们的不单单是快乐，也从中有了不一样的感悟。互相生存，不要为了自己而伤害别人。印象最深刻的应该是水之圣杯，那个是在做什么？那就是一开始先教我们不能浪费水，然后之后呢再开始玩水仗。营队最后一天，家长们来接回参加营队的小朋友们，他们依依不舍地跟营队中的哥哥姐姐和小伙伴说再见。相信这4天3夜的回忆，一定能为他们今年的暑假增添闪亮亮的色彩。公民记者李云轩，新北三芝报道。